这一期我们回答一下粉丝提出的前波问题。当然，这一个前波不是我调的，这个一来就这样子啊。然后前波，首先第一个，我们观察一下它的高度问题。比如我们今天的这一个，它就有一个问题是什么呢？前波过高。我们可以观察到前波在与此间的这个高度，这个明显过高了以后，它会导致变速的过程中，它可能没有那么的顺畅。其次，我们再检查一下前波和最大这个齿盘它是否在一条平行线上，然而这一个前波它也没有在一条平行线上，那你说这种变速器它能不能变速？当然是可以变速的，只是说它变速的过程中可能不会那么顺畅。那么我们自己在家调试或者说检查这个前波的时候，首先如果你的前波它蹭或者是说它不顺畅，那么这个时候你的前波都需要整体的调试，请注意是都需要整体的调试。首先第一排查什么呢？排查我们的前波和最大这个齿它的一个高度是否合适。正常情况下，我们的齿间距离前波外导板的最下侧保持1毫米，就保持1毫米的距离。我们怎么看呢？我们让这个齿间与前波的这个位置给它对齐，对齐了以后保持1毫米的距离。那么再其次是检查这个前波和最大盘它两个是否平行。如果它不平行，你就调整这颗螺丝把它扭松，扭松了以后用手扶住它，这样子去调整它，然后把它扭紧就 OK 了。如果说你的前波上下的距离是 OK 的，左右的平行它也是平行的，就是前波外导板与最大这个齿它是平行的，那么就说明你这个前波上下还有左右的平衡它都调好了。接下来我们就应该检查前波的限位螺丝。调整前波限位螺丝的时候，把后面的飞轮调到最大，然后让前波的内导板和链条保持0.5到1毫米的距离就可以了。就是书上说的是保持0到0.5，但是0到0.5的时候，很多时候是踩起来它是会有声音的。因为什么呢？盘片它会变形，盘片会有歪。你不信的话，你可以看一下你自己的盘片，你就这样空转以后，你观察一下这个盘片竖着看它有没有左右偏摆，或者说有没有左右轻微的变形，你这样转你就知道了。好，尽力可能的保持0.5到1毫米的距离。如果你的盘片左右偏摆它可能比较大，那么你就保持在1毫米以上的距离，这样它就不会蹭，或者蹭的声音也比较小。其次我们再把线拉好，把线拉好的时候，很多时候公路车的前波它可能有一些有这种微调的调节功能，但是有一些它是没有的。如果没有，你就需要自己通过手感去把这个线给它拉紧，通过线的松紧来让变速器的前波它拉得多和拉得少都是通过这个线来决定的。如果你对线的松紧掌握不好，可以在线管上装一个微调螺丝。但是高端一点的变速器它都是具备有微调的调节功能，然后像这一个它就没有。我们把线拉紧了以后，再把它变到大盘上面来。变到大盘上面以后，我们再检查这个前波它的一个大盘的这个限位螺丝它是不是正常的。我们主要观察什么呢？主要观察让外导板这个位置和链条保持个1毫米左右的距离就 OK 了。记住没有？在大盘的时候，让链条和前波外导板保持有个0.5到1毫米，然后在小盘的时候，让前波的内导板与链条保持0.5到1毫米就可以了。然后这个情况我们根据每一个车子的实际情况来调整，不管你是把它调整到0.5到0毫米，还是说1毫米到0.5毫米都是可以的，一定要根据自己的车子情况来。那么有小伙伴可能会问，我这个明明看到什么什么官方的说法是怎么样，请记住，官方的说法它给出的是一个标准答案，但是标准答案不一定适用于你自己的车子。所以说我们在调整每一台车的时候，必须要结合自身的这种前波情况来进行调整。这个前波问题也是最近几天我的粉丝问到我比较多的一些问题，在这里就给大家解答一下。最后我们做一下总结。首先调整前波的高度，让前波的外导板最下面和齿间保持1毫米的距离。其次我们再调整前波的一个左右，让前波的外导板和最大这个齿保持平行。那么最后我们再调整
限位螺丝、小盘限位螺丝，让链条在小盘的时候前拨内导板和链条保持0.5到1毫米的距离就可以了。然后再调整大盘的时候，我们让前拨的外导板和链条保持1毫米的距离。最后我们再把线给它收紧，收紧线的时候，我们通过线的松紧来调整前拨上下链的一个快慢。好，这就是今天我们前拨遇到的一些疑难杂症，或者说一些排查的一些方法。如果喜欢我的视频，记得转发。